哪里来的？对，我乱猜的，因为我没有想过要去书里面生个几个字。那你回去可以好好数一下。我现在就来数一下。今天化了妆看不出来。有啊，这里两颗，这里一颗。嗯，就这样子吗？为什么记得你脸上更多字？没了，就三颗。第一次看到他的时候，他穿了一件平口的，应该是吧，但是我确定的是一个有高叉的一个裙子，然后就被拉到了，就觉得他笑得很阳光，然后是一个感觉是一个很开朗的男生。When you call my name, I can see the light guiding me home like the stars in the night. I've already known, I'm lost without your arms around me. 他总是可以用他自己的一个很奇妙无法形容的方式逗我笑，真的是没有办法形容，但是非常的奇妙。第二个优点的话就是他非常的体贴。下班回来的时候呢，都会准备好丰盛的食物跟开心的笑脸等着老公回家。第三个的话，那当然是长得漂亮，也很有礼貌，然后感觉是一个很真诚的一个男生，对。然后第三个优点当然是我觉得他很爱我，会想到我的家人吧，就是如果我们可能很久没回家的时候，他会说，哎，你是不是该回家，然后看看家人之类的，就是连我自己都没有想到，但是他会帮我顾虑到。有一次晚上我们决定跑去大道城玩，然后去那边吃了一些食物，然后呢在那边聊天，然后我们就想说骑一下脚踏车，然后呢就想说往南边方向骑，然后骑了一下以后，我们就说，哎，那我们干脆骑回家好了。我们就转头，然后开始骑，然后中途迷路，好不容易到家，最后骑了大概7公里，然后骑了大概快3个小时。最有印象的一次。本来要9点睡，然后变12点睡。对。我们第一次出去花莲玩，因为那一次约会的话，我们在睡前，我觉得是我们第一次，敞开心胸的了解彼此，我觉得是很深刻的。想要生几个宝宝？3个。老婆脸上有几颗痣？请抢答。6个。哪里来的？我乱猜的，因为我没有想过要去书里面生个几颗痣。